丢掉，我还有23嘞。对啊，我7分都说了。1、2、哈哈。谢谢发现。哦，小庄，注意啊！奖励你吃一颗这个啦。靠腰你啊！听说你还没吃早餐，奖励你吃一下。那你要吗？奖励你吃菜。包2。包给你啊。我要说是吧？下面做那个阿俊，哪一家？在龙泉啊。让我听说。超大碗下去。先吃一口。哎，你不要给我吃这样，最好是这样他妈吃得下去。看笑哎。哎，那个汤你会不会太多了？我猜大双吗？怎样？对不对？我没吃过，没吃过阿娟啊。我发现我听众要吃的基本是炒菜。可那边有辣的，那边有不辣的。北屯的不辣也会辣。上次那个你只要不吃辣，你北屯吃不辣的也会辣。贵。没看过。哎，俊豪哎。奖励你吃一口啊！你还没吃早餐。没有嘛，我等下吃。不是你吃花香吗？我有一点3盒，3盒，这是3盒一面长这样。对啊。啊？哎。他是硕，你们身体是？凤梨不是也说了？哎，等一下，他说也是，我记得他说。我不要了。哪一个？他应该是凤梨。这同届，同届会比较大，我猜同届。我靠，有料。哇！枪！好烫哦！球很烫。胆超大的。等下换另一边，因为尽量不要在那个无限城这边。不要都打直线的人好。对，冲突可能冲突一点，要穿闪之类的。我的右威呢？我有雨伞。有吗？我有伞吗？我有雨伞。奇瑞怎么又没来？现场直播。可以上。有。比我强。救了我的杰作呢。怪怪的。
我陪你啊！你去那边吃啊！我陪你啊！怕你一个人太无聊。很热，我知道，我只有一把，不让你吃。怕你一个人。我有。你叫我没办法帮你撑啊！你去哪里吃？去哪里吃啊？你看，对对的，走啊！
定超定，外。他打了，他打了。我的。这个，哎，帮来，啊？Switch。哦，你吃完再换。哦。进来就这样，完美做球。很快啊！哇，转过来了，靠！想走都走不了。没事，你从这里就好。真的在回哦哟，再举一块吗？不要，再摸高一点，再摸高一点。我靠！表姐哦，这么好。
我靠，两个，我靠！